吃的好饱啊！废话，八片披萨你就吃了5片，能不饱吗？哪有，我只吃4片半，你挨着我半片哎！哇，你不觉得晚上的海边特别迷人吗？ 黑成一片，哪里迷人啊？月光洒在海面上，浪花反射月光，发出白色的光芒，很让人想要冲过去呢。喂，夏之星，夏之星，你不要乱来，你干嘛？我是美人鱼。 你就是个半兽人，你跟回陆地上去。你是半道吗？半道是美人鱼，是美人鱼。不干嘛？就是半道。不要，没有人看到。没有人看到，但我有关系，穿起来。哎呦，我偏不要啊！你的心就不用翻译，别放弃。城市埋进玻璃瓶，全心全意。 闭嘴！还好你没有闭嘴。闭嘴！不要这样嘛，还又不归我管。谁知道他突然间轰的过来？你是不是生气了？ 我是担心，我是真的担心你，你那么皮，没人管得动你，怎么办？ 你又那么好动，想笑就笑。 想哭就哭，笑的话还好。想爸妈哭的时候，如果我不在你身边，没人当你的卫生纸，怎么办？还有，你动不动就找刺激。 人来疯的个性，没有我帮你踩刹车，帮你收拾烂摊子，怎么办？